嗨，大家好，今天要为大家示范枪支组装。我们从场地枪开始介绍，这把枪叫做 Centurion， 它跟另外一把枪 SPR， 它们是属于同一阶级的枪。好，首先把包装拆开来之后，我们每一个枪盒里面都会有一个枪口套、枪体，还有我们的枪管，还有一个零件包。零件包里面有一个强化塑胶弹井，把它拿出来，然后再拿一个适合它的六角扳手。好，记得塑胶弹井小洞的这边是锁上气弹枪上面的，然后螺丝记得在后面，螺丝向后，然后拿出六角扳手，把螺丝锁紧。好，锁紧就可以了哦。然后接下来组装我们的枪管。枪管锁上去之后，你在没有使用气弹枪的时候，为了安全，一定要把枪口套套起来，避免你忘记关保险哦。好，那在保险的部分，在扳机上方这个银色按钮，记得它是在右边凸起来，它是属于关保险的状态，记得右边凸起来是属于关保险的状态。好，接下来组装我们的弹斗，这一颗是我们一般气弹厂所使用的弹斗最一般的弹斗。一样对准，螺丝一样锁紧。好，锁紧就可以了哦。好，接下来组装我们的气瓶。气瓶这一支是高压空气气瓶哦。好，一样锁上去。你在锁的时候会听到呲一声，就是代表气有进去了。气进去了之后，你一样要再把它锁紧。这时候会觉得比较难锁，会比较紧，这是正常的因为气体的挤压。然后你在锁的时候，记得不要锁到底，不要锁得太紧，不然你要拆的时候会很难拆。所以稍微把它往后退一点点，这样就可以了。你就可以上膛开保险。刚才有提到 SPR 这把枪，SPR 这把枪它是比较适合 CO2 用的枪因为 CO2 要有一个气势让它去气化。那我简单的稍微比个样子SPR 前握把这边它是做一个气势嘛然后下面这边有一个做一个气势一个小鼻子的气势所以它是比较适合 CO2 的气体所使用的枪那我们 Centurion 呢，因为它是没有的，所以它就是一直线到我们的枪体这边，所以它是适合高压空气的枪。然后如果你觉得气瓶这样子锁的话会很难锁，我们这边会有一个 on off 的接头，有没有看到？这边好，那我拿一个已经装好在气瓶上面的来示范一下。第一个先把 on off 的接头锁到气瓶上面，接下来另外一边再锁到枪体上面一样不要锁到底紧就好了好，那这边一个旋转钮，记得向左向左是进气的，向左锁到底它就会进气了你就可以上膛开保险开保险就可以。好，当你要泄气的时候是向右转，记得向右转是泄气。如果这时候气没有泄出来，你就稍微打一下，气体就泄出来了。好，我们的 on off 的接头稍微讲到这边接下来讲我们的 Chaos 2。Chaos 2一样会有枪管，枪和枪管、枪口套、零件包。那我们 Chaos 2它的弹井是使用铝合金做的它原本就帮你锁上去了，你就不用去理它了然后接下来枪管一样，把它锁上去。然后呢，我们这次所使用的弹斗是进阶版的 Proto 弹斗这边螺丝一样要先转松一点，然后把弹斗装上去，然后一样对准，一样螺丝把它锁紧
然后讲一下 Polo 弹斗哦，这一颗主要2个优点，第一个就是外形比较漂亮啦，哦，比较圆滑。然后第二个，它会比一般弹斗进弹的量哦，进弹的速度会比较快一点。好，接下来组装我们的气瓶哦，这一支气瓶是我们 CO2 的气瓶哦，好，跟刚才一样哦，一样锁上去。CO2 的气瓶比较不一样的一点是，它本身就有 on off 的开关，有没有？这一颗圆圆的，记得逆时针是开，也就是向左转，转到底的话，它就是气体就会进去了，哦，然后你就可以开保险开枪了，哦。然后我们这一把 Kills2 它也适合高压空气的枪哦，为什么呢？哦。因为它前面有一个气化室哦，你用 CO2， 它刚好也有一个气化室可以让它气化，所以使用 CO2 也可以哦。因为高压空气的枪你不用气化室也可以嘛，对不对？哦，所以这把枪使用高压空气的枪，高压空气气体也是可以的哦。记得我刚才忘记讲了，不好意思哦，枪口套一样也要套起来，记得哦，枪口一样也要套起来。好 ，Kills2 讲到这边。好，接下来就是我们比较高阶的枪哦。现在比赛所广泛使用的 KD2 哦，一样，它的盒子就比较不一样啦哦。哦，枪拿出来哦，它的弹井一样是铝合金的弹井，然后做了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就是哦，它是扣件式的哦，可调式的弹井夹哦，这边有可以调哦。那它所附的枪管是2节式的。哦，你要把它锁起来，2节先连接起来哦，之后再锁上我们的气弹枪上面。好，记得哦，枪口套一样也一定要套起来哦。好，接下来锁上我们的弹斗哦，这一颗弹斗比较不一样的是，它是电动弹斗，强迫给弹的弹斗哦，让你看一下里面的转盘，看到它在转吗？好，因为刚才有说到哦，这一把枪 KD2 是我们现在广泛使用的比赛枪，所以弹斗也要用好一点的，好，一样装上去之后，对正哦，这边可以调松紧，有没有？这边有一个旋转钮可以调松紧。然后另外一边就是把它扣上去，这样子弹头就可以锁紧了哦。然后呢，你要装气瓶的时候记得注意一件事情哦，因为我们的 KD2 本身就有气阀的开关哦 ，on off 的开关在这边哦，有看到哦，记得要先把它放松，之后再锁上我们的气瓶。哦，我们所使用的气瓶是我们的忍者气瓶哦，它是卡泵气瓶。是属于高阶用的气瓶哦，一样锁上去之后，哦，气瓶锁的方式都一样哦，锁到底之后不要锁太紧哦，再推回来一点点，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再把气阀锁上去，锁紧，哦，有听到呲一声哦，就是上气了，但是你要锁到底，这样才可以，然后就可以上膛。打气弹很好玩哦，但是一定要记得戴面罩。面罩是我们最重要的防护装备哦，不要跟自己眼睛开玩笑。那今天就到这边，谢谢。